奈儿之夜本应是一场充满优雅与高贵的盛宴，红毯上灯光闪烁，星光熠熠，每一位嘉宾都像是从时尚杂志中走出来的画报人物。然而，当王一博踏上红毯的时候，气氛却突然发生了微妙的变化。媒体的镜头疯狂闪烁，粉丝的尖叫声此起彼伏，但真正让所有人倒吸一口凉气的是他在采访时那个意想不到的回答。那一刻，空气仿佛凝固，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。这究竟是一次失误，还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颠覆？答案远比我们想象的更精彩。当记者抛出那个看似普通的问题时，所有人都以为王一博会按照安全答案作答，微笑、礼貌，带点含糊。但出乎意料的是，他没有选择走常规路线。他那句话简短有力，却像一道闪电劈开夜空，瞬间点燃全场。有人震惊，有人鼓掌，也有人当场愣住，手里的相机差点掉在地上。为什么一位顶流明星会在如此隆重的场合说出那样的话？这不仅仅是一次回答，而是一种态度，一种打破规则的勇气。那一刻，香奈儿之夜的主题被彻底改写，从高贵典雅转变为颠覆与震撼。意外回答一出，现场的记者们几乎是炸开了锅。原本整齐划一的问题流程瞬间打乱，麦克风像潮水般涌向王一博。各大媒体平台立刻推送快讯，标题一个比一个夸张。王一博一句话点燃香奈儿之夜，偶像不再沉默，他的回答掀起舆论风暴。社交媒体更是瞬间爆炸，微博热搜榜被刷屏，评论区几乎瘫痪。支持者认为他勇敢真实，反对者则指责他不合时宜。但无论好坏，有一点毋庸置疑，他成为了全场唯一的焦点，其他明星的光芒几乎都被掩盖。粉丝们的反应更是精彩绝伦。有人兴奋地说，这就是我们喜欢的王一博，他不做木偶，他有自己的声音。也有人担忧，这样会不会影响他和品牌的合作？朋友圈、贴吧、微信群里，关于他的一切被无限放大，热烈讨论。有人连夜剪辑视频，配上燃爆的 BGM， 让这个瞬间迅速二次传播。也有人写下长文，分析他背后的态度与价值观。粉丝的狂热与分裂，让这场事件不再是单纯的娱乐新闻，而是一场全民大讨论。对于香奈儿来说，这无疑是一个意外事故。在奢侈品牌的世界里，一切都讲究精致与可控，而王一博的回答打破了他们精心设计的剧本。但另一方面，正是这种不可控，让品牌获得了前所未有的曝光度。热搜、话题、流量蜂拥而至，香奈儿之夜成为年度最热事件。尴尬与机遇并存，这正是品牌营销最矛盾也最迷人的地方。或许他们正在暗暗窃喜，毕竟这一夜的记忆没人能轻易忘记。如果你以为这只是单纯的明星说错话，那就太天真了。娱乐圈从来没有真正的意外，更多时候是层层叠叠的博弈。王一博的回答也许是一种无心流露，也许是一次策略性突破。他想表达的不只是个人立场，而可能是一种对行业现状的回应。流量明星常常被批评为没有灵魂，但这次他用一句话让所有人看到了一个不同的他，一个敢于直面问题的王一博。为什么这件事能引发如此巨大的关注？答案在于观众的心理投射。大家在他身上看到了自己心底最想说却不敢说的话。生活中，我们常常被规则、框架、期待束缚，但当偶像在万人瞩目的舞台上说出那样的回答时，观众感受到了一种前所未有的解放感。这不再是单纯的追星，而是一种深层次的共鸣与释放。这就是为什么全网会被瞬间点燃。这件事不会随着香奈儿之夜的结束而落幕，相反，它将成为未来很长一段时间的讨论焦点。王一博的形象因此被重新定义，他不再只是一个偶像，而是一个敢于表达、敢于颠覆的公众人物。这对他的事业来说，既是挑战，也是全新的机会。品牌会重新评估与他的合作模式，媒体会更加关注他的言行，粉丝也会在爱与担忧之间摇摆。
但有一点可以确定，这次意外回答将成为他职业生涯的转折点。娱乐事件的表面是热闹，背后却藏着深层的文化意义。王一博的意外回答不仅仅改变了一场晚宴的氛围，更引发了公众对偶像与真实、品牌与个性、规则与自由的思考。在这个被流量主导的时代，我们太习惯于千篇一律的答案，而正是这种意外，让我们重新看到了人性的火花。或许，这就是娱乐圈真正的魅力所在，它不仅娱乐大众，也折射现实。香奈儿之夜落下帷幕，但属于王一博的故事才刚刚开始。他的一句话，让这个奢华之夜彻底颠覆，也让无数观众心潮澎湃。或许未来，他会面临更多挑战与争议，但无论如何，这一刻已经被铭刻在流行文化的记忆中。正如有人所说，真正的明星不是走在既定的路上，而是敢于开辟新的道路。一场意外回答，像投进净水的一枚铁球，溅起的不只是话题，更是多方力量的连锁博弈。事件发生后的黄金90分钟，决定叙事的方向。品牌方会先评估风险矩阵、传播幅度乘情绪强度乘商业相关性，决定是降温还是顺势放大。艺人团队则同步进行话术统一与舆情分层回应，把偶发转化为立场。公关的第一步不是解释，而是框定问题，把焦点从适当用语转移为真诚表达创作自由、品牌多元，以价值议题替代八卦议题。第二步是多点投放，让资深媒体人从专业角度重述事件，将争议感变为讨论感，降低攻击性词汇的出现频次。第三步是情绪疏导，粉丝群的内部 SOP 往往包含理性帖、时间线帖、澄清帖，把吵架流量转化为数据增长、播放、停留、完播、互动。别忘了，沉默也是策略，当情绪峰值尚未掉头，任何正面回应都有被曲解的风险。而在热度回落期抛出高质量长访或幕后花絮，更容易完成形象二次塑造。品牌端的尴尬不一定是坏事，在高端叙事中，适度的不确定性反而显得鲜活。真正的高手会把不可控变为可设计的戏剧性，用一次事件完成品牌与艺人价值坐标的重新对齐。优雅不等于缄默，先锋也并非冒失。当大众意识到他说的是态度，而不是口号，风向就开始改了。热点会熄火，但方法能留存。把这次事件拆解为可复用的内容方法论，你会得到一套足以跑通长期增长的组合拳。其一，3层叙事法。1. 现场叙事，还原当时的温度与张力，让观众置身其境。2. 价值叙事，回答这句话为什么重要，把个体表达上升为行业议题。3. 未来叙事，把矛盾转化为期待，抛出下一步动作、合作、作品、工艺、理念，延长讨论寿命。其二，4象限分析，以事实、情绪、价值、利益为轴，将评论与媒体话术归类，做到有的放矢的回应与投放。其三，5个运营抓手，标题以强动词加反转词提升点击，如颠覆、改写、一针见血。封面构图遵循人脸情绪加品牌符号加对比色，关键词围绕人名、场景、冲突、价值4组词交叉排列。评论区设置锚点话题，如你更支持真实还是体面。引导理性共创，数据复盘用停留时长、完播率、评论深度3指标评估讨论质量。其四，冲突治理，不是去抹平矛盾，而是让矛盾有意义，把争议变为议题，把议题变为主张。当真诚表达被验证为更高的观众偏好，艺人的公众形象就从完美人设升级为可共鸣人格。当品牌愿意拥抱表达与差异，它也会从符号权威升级为价值伙伴。其五，长期护城河，建立危机到作品的转化路径，让每次舆论波峰都能沉淀为内容资产、深度访谈、记录短片、价值倡议。当方法论跑通，你不必害怕意外，因为你已经具备把意外变成增长引擎的能力。双手合十的人感谢收看。如果你觉得这次的解析精彩，不要忘记点赞加订阅频道，你的支持是我持续创作的最大动力。
话语泡泡，你怎么看待王一博的意外回答？你觉得这是失误还是勇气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观点，我们一起讨论。